长夜将至，天黑请闭眼，狼人请行动。我操，这四二玩立线，我丢，刀八吧，八，操，不刀八，不刀八，要不然你就暴露了，刀三，我来跳，你给我苟着，我原地干拔，九二排，不玩八三，啥？我说我来跳，你给我打倒钩。待会儿不会玩才刀他呢，刀他不会玩才刀三号牌，刀三号牌，刀三号牌，要不然没意义。天亮了。等待玩家发动技能。请发表遗言。言。那就是一个平民啊，我的刀口在山，你们自己去看。反正我的场数也不多，我也不理出来。二号玩家请发言。二号玩家发言。1233连好，456789，六进三的格局。这九号我放不下的，好吧？九号，7856，两个离线，可能说1239连好的。对吧，一号精髓啊，不过我倒牌了，一号可以带队。一号玩家请发言。精髓是真精髓啊，你给我个杀呀，给我个杀，我就弃了。看吧，有对跳就对跳里面，也有可能是薄力度的。对，因为第一个发言马上倒牌接起跳，我要拿狼也这么玩呀，把薄力度就给后面甩当精髓。看吧，后面有对跳，对跳里面。九号玩家请发言。九号玩家发言呀，九号一张好人牌，然后刀口在翻二跳了个预言家，给一个金水牌。四号离线了，不用管他。那我肯定看得清自己底牌，我要踩下七八呀，对不对？反正七八肯定要开狼的，我看得清自己底牌，对吧？然后也没归票呀，你这预言家你没归票，对不对？我也不知道后面有没有对跳呢。如果没有对跳的话，我感觉会，就是说让预言家单挂也可以，看后面怎么说吧。我这就是张好人牌，台下七八，七八肯定要开狼的，在我这里感觉。然后一二三三连好，这四号的话应该也是个狼吧，感觉不会。我感觉不可能一二三四四连好吧，对不对？所以说，然后五六应该要出那么一头狼或者两头狼，七八出一头，过了。八号玩家请发言。言。八号一张好人牌啊。二号给一号一张开口金，这个力度还是有吧？赶紧后面甩张金，然后如。我是二号预言家，对吧？单边玉，那么肯定是出九的局呀。三号一张倒牌的牌。没有了，八号好人牌啊，八号好人牌。单边玉做成出九啊。五连好的概率很。二号玉面还是有的。七号玩家请发言。七遇二杀啊，为什么摸这二号牌？感觉全场能会玩的啊就是八号牌和二号牌，不想把把摸八号牌，之前摸上三号牌你们说我不会玩，那我摸这二号牌行不行？不摸三四二牌是我查杀牌，今天上来给我干拔一张预言家，给一号发查杀啊，不是给一号发金水，我就打你第二双狼啊，
一号牌，你不是说我匪吗？啊，你这票我不要啊，我就打你一二双狼，你是真金水也给我死好不好？嗯，一二双狼，这把全票下张二号牌。刚才八号牌聊的很匪啊，不知道为什么中途聊断了啊。三四黄倒口位，三号倒牌，四号没倒牌，四号玩离线，呵呵，是不是一二四三狼啊？对话一二四三狼，三位狼玩家，嗯，四号一个小狼人牌啊，拿狼人不会玩了，离线了，是不是？嗯，二号查杀牌，一二这票我不要，真金水得给我走，但是我大概率可能是一二双狼，要不然他不敢跟我后面发金水的，只能打一二双狼，好吧？我打一二四三狼，想加刀仗三号牌，想加仗三号牌是不是预言家？是不是？不好意思，加错了，预言家搁这儿呢，啊，二牌。二牌查杀牌，好吧，那个女巫你听好啊，这把全把打飞张二，晚上把张一给我读了，好不好？嗯，然后第三天游戏不结束，我七号陪命啊，七号陪命，好不好？我大概率就赌一二四三匹狼人牌，好吧？嗯，五六不盘，好吧？这把全把二给我打飞，晚上读张一号牌。然后如果第三天是空刀的话，什么乱七八糟的话，我七号陪命。六号玩家请发言。六号玩家发言啊，六号玩家牌真好，那这把我可以看戏了呀，一二七三牌，但是你连命都赌上去了啊，本来我不信你的啊，现在我信啊，你连命都赌了，那我肯定跟你说啊，我直接秒了，跟七好吧，你来查我这个六号牌啊，跑人的话我就是第四匹狼，然后三四五归票位，那肯定开问题啊，四号离线了。但我还是想踩死这张五啊，我还是想把释放了，踩死这张五，五六不共边，好吧？剩下一匹狼，在一八九这边出啊。如果一号是你想打飞的牌，然后那八九这我可以再放啊，这么简单，过了。五号玩家请发言。五号好人啊，二七对跳啊，二号的力度在于给后置位开口金。但是一号玩家自己也说了，这有薄力度之嫌。七号玩家直接把一二打成了双狼啊，甚至脑洞大开，说是一二四，加刀把这个三号给刀了。但是我理解七号玩家他玩这个游戏爽感就来源于这种天马行空的臆想啊，他分析和验人都是这个赌的叫什么呢？调料。他玩这个游戏主要是。凭第六感，凭他这个过人的游戏经验和敏锐的判断，第六感。那一旦赌对了，那游戏快感是很强的，我特别理解他啊。所以如果他是真预言家的话，他这个发言也说得通。但这样的问题就是在一般人听来呢，他满场乱踩，把人都得罪遍了，那就要不到票，二离线了，要不到票就容易被破局，是吧？这就是七号玩家这个游戏风格带来的问题。我不知道二号和七号谁是狼啊？七号说一二四三狼，八号还聊得很匪，那就全场就是我们五六九三个好人呗。我觉得八号玩家发言没有啥问题，因为在他眼里，你七号还没有跳的时候，如果二号坐实一二三九八五连好不可能，他踩死这个九，这个立场是对的。开始放逐投票。等待玩家发动技能。请发表遗言。真玉走的啊，七号就是铁狼。你七号说什么？晚上让女巫读一，对吧？然后二号走了，三号走了，晚上读掉一，三狼控场了，玩毛啊！还用命赌？你拿什么命赌呢？三狼控场还要赌吗？对不对？七号，六七八九里面有三个狼，你们自己想吧。六号很匪，也有可能六七九三狼，好吧？老是打个四号一个离线狼，离线牌干什么？四号也不一定会是那匹狼，这狼也不可怕，它是离线的，对不对？再加上。往后晚上再读掉一个，还打什么呢？已经赢了呀，
砸烂工厂了呀，对不对？七号，你拿什么命？这话讲的，都用用脑子好不好？天黑请闭眼，狼人请行动。我操！我说赔命是赔这个游戏的命啊，他不会以为我在贴脸发言吧？醉了呀！嗯，刀谁呀？刀四就刀四，让他不好好玩，输就输，无所谓的。对他好像没啥用，他不回来了。悄无声息。天亮了。等待玩家发动技能。一号玩家请发言。三郎空就直接自爆砍呗。对啊。那刀张四号牌，张离线牌刀呗。那张四号牌张好人牌，对不对啊？狼去哪里啊？你不是打张四号牌张狼牌吗？四号牌倒牌了，然后我四张狼牌，另外再倒钩在哪里去找？打张五号牌，五号牌能认好啊，对不对啊？那应该是三狼控场的，那就不说了，好吧？不是三狼控场出击。九号玩家请发言。九号这好人牌呀，现在场上那不四号盘的，你们盘的我感觉也是狼呀，那怎么他死了呢？那我也看不懂了呀。这个七号应该是头狼，对，七号狼，那三狼控场的话没法打，过了。八号玩家请发言。发言。九号一张听杀牌。你盘七号是狼，二号是正玉，四号倒牌，三个好人走了，三狼就空场了，对吧？直接归个票不就完了吗？所以我觉得，二四里面肯定是走了狼，不管是四号被狼人队友刀了也罢，或者是这个二号是狼走的也罢，先听七号的发言，是不是？你盘二号是正玉的话，一张第一晚倒牌的牌，第二天晚上倒牌的牌。怎么盘啊？三狼还给你演吗？不演好吧。听七号报查验吧。我觉得一号应该是可以做好的吧。一号可以做好，我感觉像二五九三狼。感觉啊，没了，过了啊。七号玩家请发言。五金水，我不知道为什么五号牌给我弃票啊，浪费我查验。我说了，第一天我打一二四三狼，二号牌先对话你，我并没有贴脸发言。我赌的命不是我现实中的命啊，我就一条命，好不好？我赌的是这样七号牌这张命 ，OK， 没有贴脸发言。二号牌是我查杀牌，第二天摸的五号牌，五号是牌是我金水牌，对不对？我打一二四三狼，四号牌离线狼，不敢上票了啊，没法上票了，对不对？一二给我上票，头上七号牌，三刀杖三号牌就是一二四加刀杖三号牌，二号牌给他狼队友一号牌发张金水，对不对？要一二投我张七号牌，因为他四号狼队友离线了，我就打你一二四三狼。我不知道昨天那个女巫是毒张四还是刀张四，不清楚，好不好？可能是刀杖四让女巫去救这张狼人牌，也可能是说毒杖四，但是我女巫我不知道为什么你不毒杖一号牌，搞不清楚，好吧？五号牌是我金水牌，但是五号牌不上票，搞不清楚。这把全面下张一号牌，好吧？下一游戏不结束啊，七号赔张命，赔命不是现实中生活的命，是赔这个狼人杀的七号牌这张命，好吧？二号牌我再跟你说清楚啊，并没有贴脸发言，好吧？要听清楚我的发言 ，OK？ 我就打你一二四三狼，去把一给我打飞，过了。六号玩家请发言。那所以说四号这张牌，你要这么打的话，只能这么打掉这张牌。我只能说四号这张离线的这张牌是那个林狼的，都得把他给刀了。游戏结束，你还想打一二四三牌啊？的话，你七号这张牌，八号直接。把九号拍入那个查杀牌，五号这个是两边都不占重要的一张牌，你信谁你就跟谁啊，是不是？你怕啥？
第一天吧，哪怕跟错了都没事。七号都已经玩了他七号那张命，多简单，是不是？如果你打七四匪的话，那他狼队友啊，四七八，你只能盘四七八，还是四五，还是五七八这三张牌？不是，五七八的话，他五号不上票吗？对不对？九号就是一个听杀的牌，对不对？对于七八来说，那九号是变成听杀牌。所以我还是想下你跟到底，就这么简单。要不然就上来空场了。五号玩家请发言。现在没有三狼控场，对吧？我不想盘四号是一个狼。如果四号是一个离线狼，请问狼队友刀掉离线狼的收益在哪里？骗药嘛，用离线狼骗个药有什么意思？他既不能发言也不能投票，他上一轮也没有发言和投票，把他做成好人身份也代表不了任何事情。所以我觉得四号应该是一个当然了，如果七号玩家是狼的话，他的玩法天马行空，刀一个离线狼队友，反正我以前没见过他这么玩啊，但是我不想排除这种可能性，我只是说大概率四号是个好人，那就意味着，假如七号是狼，就二三四三好，那是不可能，所以我打算认这个七号。初一，如果七号是好，我不同意二号一定会给一号狼队友包装一个金刚狼，因为他第一个发言，他砸到真预言家的概率只有20%。他可以去搏这个力度，给好人发一张开口金，对吧？我觉得这个概率要大于他包装狼队友的概率。首页刀口在三，归票位啊，四五六，四号离线了。我们认定四号是个好人的话，我五号是个好人，甚至四号有可能是那个女巫，对吧？或者四号是被女巫毒了，也是同刀同毒。总而言之，在我眼里，六号是一个定狼牌。我会票这个六，你们随意啊，我不归票，我会票六啊。开始放逐投票。等待玩家发动技能。请发表遗言。七九，对吧？四号，一五八，那更看不懂了。我只能说，套上我这一票，我能理解。然后八号这边，你踩我，我踩你，这个也理解。那你五号这边呢？我这边有那么惨吗？操！过了，过了啊！天黑，请闭眼。狼人，请行动。九号牌，努努力。还有一个名了。九五号牌应该是个猎人牌，或者是女巫，大概率是个女巫牌。看五号读不读好这张七号牌吧。你最后一天拍猎人，我跟你说，最后一盘，最后他有解药的兄弟。什么土名啊，有解药的好吗？那四号没救人呢。天亮了。小亮。恐惧、猜忌、懦弱，不。哎呀，这个七九双狼居然没有刀八，一二三四五六出来。我先对话二号玩家，我并没有贴脸发言。我说赔命赔的是七号这个游戏的命，不是我生的命。贴脸发言啊？这还贴脸发言？七九两个夹刀八，诅咒发誓的。我说赔命赔的是七号牌这张命，这不算诅咒吧？对啊，
那得去爬一下。